离视频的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庞小薇。其实我是从小就学的是表演，热爱表演。那个时候观众很少，我们辛辛苦苦拍了半年的戏，然后等上了舞台之后，大幕拉开一看，底下的观众还不如舞台上的演员多，很寒心。大概做了十几年的演员之后呢，我就越来越觉得演员这个工作是很被动的工作。有一次在北京，葛优呢就说，小薇啊，中国美术馆有一个展览你一定要去看。后来我就去了以后，看了谁的呢，就是美国有一个黑白摄影大师，风光摄影大师安塞尔亚当斯。当时我就完全被美镇住了。从那开始我就下决心，我说我一定要学习摄影，这一生要从事摄影。后来我就到日本去学习摄影了。那么从日本回来以后，正好赶上中国电影100周年这么一个纪念的日期。哎呀，我说那我这个要拍电影人这个梦可以有机会了。后来我就大概前后用了4年时间，跑遍了全国各地，就拍了1000多个中国电影著名的、为中国电影做出贡献的那些电影人，章子怡、姜文、张艺谋、陈凯歌、冯小刚。他们有时候会问我说怎么拍呀，就在你最方便的地方，自然的环境，自然的光线，服装就是你生活中自然的服装就行了。因为我想观众对他们非常熟悉，看过他们演过的各种塑造的各种人物角色，那么当电影百年来临的时候，我想让他们从银幕上走下来，走到观众面前，用他们最本真的样子，最朴素、最自然、最真实的样子和状态，让观众近距离地去看他们。这次去德国主要就是我跟我爱人，我们两个人整个萨克森州全都走遍了。那么今年已经是61岁了，只要我身体还可以的话，我就会去拍摄。其实学习摄影最大的动力一定不是名和利，一定是对摄影本身的爱。离视频客户端全新上线。